大家好，我是洪德，给大家分享一些关于家居方面的一些小知识吧。其实家对我们每个人是最重要的，它是我们衣食住行之所。行的话，可能就是你车库之类的。衣食住，是我们精神滋养之地，关乎我们的身心健康。当然，我们也希望我们的家运延绵，子子孙孙都在这里幸福，能够家运延绵持久。那它影响的因素呢？其实我今天主要还是从科学的角度，我说位、时和格局，就是你的位置、你的时间。但时间就有点稍微科学，有的时候不是太容易解释。那格局的话，大家可能更懂一些，就什么样的房型。那从科学的角度来讲，其实它更重要的是从声光电。这些有的是我们能感受得到的，有些是我们不容易感受得到的，它最后会形成一个场来与我们人进行作用，对吧？我们周围是场，我们人也是一个小场，你是小宇宙嘛，对吧？所以这个就影响就比较大，大家从这个方面首先要有一个正确的认识，然后我再说一个，因为最近有几个朋友是说是睡觉睡不好。其实睡觉睡不好，在我们它的影响因素是多种多样的了。首先，你生理上是不是有一些要去医院去调理的、看的、检查的？然后是不是心理事比较多？心理事比较多也不行。另外，第三个才想到这个环境方面。当然，三个都很重要。就我以前发过一些文章。其实这两个呢，大家可能自己更清楚一些。这个呢，可能大家不是很了解。所以我们主要来说一下这个。其实你看，每家它这个房子不同的格局啊，都是不太一样。有的时候就不是很好去摆这个床。我说卧室嘛，你得知道自己怎么睡，对吧？方位方向。这有的时候从声光电来看，你看这个房间它两个窗户，两个窗户它就是会光进来，对不对？光也会有噪声，因为你不是这种实墙，它会有噪声进来，所以床头对着这边的话，都是不太好的。这两种首先是不可取的，那可取的呢，可能就是这样，是不是好一些？大家要看一下，根据实际情况来看，因为你相当于头后边这边是比较踏实的地方，你这边都比较虚，是不提倡的。就是你从装修设计角度来看，他也是这么讲的，我们就不说所谓的玄学了，对吧？这个呢就好办一些，它也有一个窗户，我可以这样，这个方向、这个方向都可以，甚至这个，但这个就是大家要根据具体情况去看，这就是一些基本的了。今天先就讲这些。